原标题：太平天国唯一女将，美艳动人，作战勇猛，兵败后被割千刀而死在历史上。不管是中国还是外国，打仗都是靠男人，所以古今中外历史上有名的将军几乎都是男人。但在我们中华文化中，历来都没有制度性的压制，男女事实上是平等的，只是分工不同。所以在我国古代也出了不少有名的女性将军，个个都有巾帼不让须眉之姿。比如有被拍成电影的花木兰，替父从军，满门忠烈的杨家将，还有宁为玉碎不为瓦全的明末抗清将领秦良玉等等。在近代也有一位特别彪悍的女将军，她就是太平天国唯一女将洪宣娇。她不仅打仗勇猛，还有九分的颜值，美艳动人。只不过最后太平天国灭亡，她也被抓，遭受了很残忍的酷刑，凌迟而死，实在是令人唏嘘。洪宣娇本来不姓洪，她原名叫杨云娇。洪秀全起义后，杨云娇加入了太平军，因为作战勇猛，屡立战功而被洪秀全青睐。洪秀全将其认为妹妹，所以他就改名姓洪，叫洪宣娇。同时洪宣娇也因赫赫战功被封为将军，是太平天国唯一女将，也是太平天国领导层中的唯一女性。